大家好，我是编程界的小学生，一起来看看今天的 AI 日报。百度官宣，完新大模型 4.5 Turbo 将于4月25日发布。AI Agent 巨变，谷歌重磅发布开源 I2A 协议，实现智能体间的自由对话。微信视频号开展不当使用 AI 工具进行直播行为专项治理。字节跳动开源 Multi SWE Bench 推动大模型代码智能升级。京东零售推出首个自研10亿级时序大模型 Time HF 可预测商品销量。Google Firebase Studio 横空出世 ，AI 驱动的一站式开发平台震撼亮相。从文本到复杂角色，最强 SVG 生成大模型 MESVG 出现了。谷歌开源智能体开发套件 ADK 震撼发布，引领 AI 代理开发新浪潮。Anthropic 推出 Cloud Max 高端订阅服务，月费最高达200美元。Omni Control Art 发布，将 GPT-4O 的吉卜力等艺术风格提炼至 FLUX 模型。Gradio 5月24日炸裂更新 AI 图像编辑，媲美 Photoshop 开发者福音来了。WordPress.com 推出全新 AI 网站构建工具，快速打造美观网页。